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您收看我的频道。随着气温逐渐上升，北方也迎来飞絮高发期。看这洋洋洒洒的架势，难怪被称为春夏限定雪花。然而，这看似美好梦幻的场景，对于本身有呼吸道问题或者很容易过敏体质的人群来说，却堪称一场灾难。一个不注意，出门就被糊一脸，不仅难受，长时间吸入花粉飞絮，都可能伤肺咳嗽。我们一家就是5·1出去玩，结果一回来，个个都说嗓子痒、鼻子不舒服，咳的时间久了，对心血管、神经以及外周围肌力都会产生影响。近年来，随着全球气候环境的变化和3年口罩期，呼吸道以及肺部健康越发重视起来。每一年的5月6号就是世界的防治哮喘日，更是呼吁我们注重肺部健康，尤其是我们女人。黄帝内经中记载，肺生皮毛，肺不好还带来一脸干燥，容易过敏，嘴唇干裂，脸上掉皮，无论是喝水还是感觉口渴，我都深有体会。生完孩子之后，感觉脸上的胶原蛋白哗哗的流失，皮肤松松垮垮的。过年亲戚来家里做客，才40左右就被人叫做奶奶，也太扎心了。长期如此，甚至还会伤到脾胃，使得肾气受损。想要保持肺部和皮肤年轻的状态，内调才是更要重视的。吃什么、怎么吃都值得好好琢磨。像我认识一位阿姨，60岁了，看上去却像是36、37的姣好面容，和女儿出门都像是姐妹似的。在我的苦苦追问之下，才知道她的窍门就是坚持良好作息，加连吃100天的银耳。中医讲5色对应5脏，白色入肺，想要皮肤滋润，就要多吃一些白色的食物。中国中医科学院望京医院霍明彦教授告诉我们，银耳是非常不错的食材，经常喝银耳对女人好处确实太多了，尤其是现在吃正当时。今天就分享一款银耳养颜汤，还可以润肺止咳化痰，一起跟着视频了解一下具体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朵银耳，用水浸泡半个小时。银耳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滋阴润肺。银耳被誉为滋阴圣品，银耳含有的胶质、维生素 D 和 B 族维生素等营养成分，这些物质能够有效滋润肺部，增强肺部的功能，提高机体抵抗力，缓解因干燥引起的咳嗽和喉咙不适感。同时，银耳中含有丰富的多糖成分，可以在我们身体内形成保护膜，从而降低呼吸道的炎症反应。尤其是在干燥的秋季里，适量饮用银耳根能够有效预防感冒等呼吸道疾病的发生风险。第二，美容养颜。银耳中含有丰富的天然胶质，可以改善皮肤干燥、暗沉等皮肤不适的问题，使皮肤光滑有弹性，从而起到美容养颜的辅助效果。同时，银耳中的多糖成分可以促进皮肤细胞的新陈代谢，增强皮肤的弹性。此外，银耳中还含有丰富的抗氧化成分，有助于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减缓细胞衰老过程，并减少色斑和皱纹的产生，使肌肤更加光滑细腻。因此，在日常生活中适量饮用银耳根，有助于促进皮肤健康，使我们的肌肤看上去更显年轻有活力。第三，增强免疫力。银耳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氨基酸等营养成分，这些物质有助于促进免疫系统功能，刺激白细胞的生成，增强身体免疫力，提高机体抵御细菌和病毒的能力。同时，银耳中的多糖物质能够激活体内的免疫细胞，增强机体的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，这使得银耳成为秋冬季节的理想饮食，尤其适合容易感冒、
免疫力低下的人群。泡发好的银耳去掉根部，然后用手捏碎，再用水对着冲洗干净。洗干净的银耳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雪梨。雪梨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清热止咳。由于雪梨是一种凉性水果，它含有丰富的葡萄糖和果汁，平常我们食用之后可以起到滋阴润肺的功效。另外，还可以对人体补充大量的水分，具有化痰止咳的重要作用。通常我们由于干咳和内热导致气管炎和肺炎的时候，可以适量的食用一些雪梨，帮助人们尽快康复。第二，排毒养颜。雪梨富含的膳食纤维和一定量的果胶，雪梨具有排毒养颜的功效，这也是雪梨的比较重要功效之一。通常人们分解体内各种毒素，让它在大便中排出体外。第三，补充水分。雪梨最适合食用季节在炎热的夏天里，雪梨可以为我们身体提供丰富的水分，并能有效的清热解毒，能预防夏季中暑的情况。此外，我们多食用一些雪梨，还可以吸收丰富的膳食纤维，促进肠道蠕动，缓解消化不良的症状。第四，止咳化痰。雪梨有止咳化痰的作用，在秋季多风的干燥季节的时候，吃雪梨有助于预防感冒、咳嗽。雪梨洗干净切成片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片生姜。生姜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。生姜具有活血化瘀的作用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改善血液循环不畅引起的一些问题，比如寒性疼痛、痛经等。第二，镇痛止痛。生姜中的姜辣素具有镇痛、抗炎和舒筋活络的作用，对于神经性疼痛、关节炎和肌肉疼痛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抗感冒和预防感染。生姜具有驱寒散寒的功效，可以提高机体抗寒能力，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和其他呼吸道感染。接下来我们把这3种食材放入奶锅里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煮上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然后再加入15克红糖，适量清水，煮上20分钟。时间到，煮好的银耳汤盛入碗里，就可以直接食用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